可不能把知道妈妈怎么样了？我很抱歉。不，求求你救救我妈妈，求你了，求你帮帮我。哎，不苦不苦，我已经尽力了。妈妈，妈妈，你感觉怎么样啊？宝贝，好难受啊。妈妈，宝贝。我走后好好照顾自己，别哭。不要，妈妈快醒醒，不要睡，妈妈快回来，我不要你走。一小时后，上学去喽，哈哈哈。啊，怎么这么臭啊？我得赶紧去上学。又是你，怎么啦？你身上太臭了，你不能进去。好的吧。嘿，怎么了？我们这样做没问题啊。好痛啊。哈哈，你看他那个傻样，终于走了。我又能去哪儿呢？肚子好饿呀。哈哈，宝贝，妈妈抱抱。妈妈，妈妈，是你回来了吗？宝贝真乖。妈妈，我好想你呀、啊！这是我妈妈，你滚开！这是我妈妈，才不是你妈妈！你给我松开，赶紧滚！不要抢走我的妈妈！给我走开！我的妈妈已经走了，就剩我自己了。我的腿好痛啊！同学也不喜欢我，我也不能去上学了。小鱼、蝴蝶，所有的人都有妈妈，可我没有啊！